美国啊，在自身国内问题矛盾重重、美式民主啊饱受诟病的情况下，召开啊所谓民主峰会，无非啊是为了拉帮结伙、打压他人、分裂世界、维护啊其霸权地位。美国盗用民主旗号，服务啊一己私利，世界人民啊已看得越来越清楚。公道啊，自在人心。